嗨，大家！今天要介绍的是一本硬页音效书，它的书名是《Happy Birthday to You》，祝你生日快乐。这本我是在美国 Amazon 上买的，是美国的版本，前几天刚收到。然后读完里面的内容之后，发现它不止插图，连音效都做得非常有质感，所以我很临时的决定要把这本放到6月份的预购书单里面。因为英国出版商他们有回复我说，他们英国的版本也在5月初出版了，所以可以一起订给大家。所以这一本的内容是美国版，但是大家收到的会是英国的版本。出版商是说，他们2个版本的内文都是一样的。好，那首先让大家看背面，这一本可以当做礼物书送给0到99岁的朋友，然后你可以在上面写上想要送人的他的名字，然后这边有个开关，没有使用的时候就可以把它关上。好，来看里面的内容。Bear is headed somewhere. She is skipping on her way. She blows her flue. It toots and trills. Do you know what she will play?小熊它正蹦蹦跳跳的，不知道去什么地方。它吹着它的长笛，你知道它会吹出什么歌曲吗？Badger's in the meadow, he's strumming his guitar. Wolves is driving by, a bass in back. Will they be going far?首先我们会看到獾，獾呢，它这种动物，它的头呢看起来扁扁的，然后脸上有黑白相间的颜色，然后它是夜行性的动物。獾呢，它在草原上，然后在拨着它的吉他。然后另外一个地方可以看到，这是一只狼，这个卡车狼的卡车后面有载着一个低音的吉他 bass。那我们来看看这个吉他出来的声音。那他们要去哪里呢？会去很远的地方吗？ Cat is by the river with her violin and bow. She plays some notes. It's almost time. 接下来看到的是小猫，它在河边，然后用着它的小提琴还有琴弓拉着旋律。那是什么声音呢？Where do you think she will go? 他说时间快到了耶。那小猫它是要去哪里呢？Here comes little otter. Today's his special day. 这里看到的是一只水濑，这是他今天很特别的一天哦。He hears a sweet piano tune. 水濑他听到了钢琴的声音。钢琴是什么？Can you join in and say？ 那你可以一起来吗？一起跟他说 Happy birthday, little otter. Happy birthday to you. 祝这个水濑生日快乐。然后这里就是有生日快乐歌的歌词，然后它的旋律是。我觉得它全部的乐器配起来感觉非常的欢乐，然后让我有种错觉，好像这些小灯泡都会闪的感觉。然后呢，如果你在暗的地方，你会看到这个蜡烛，蛋糕里面的蜡烛其实是会亮的。我故意把它遮起来，可以看得比较清楚。好，那我再从头到尾把它音效的部分再播一次。长笛的声音，吉他的声音，小提琴的声音，钢琴的声音。好，最后。
希望透过这个录音档，可以让大家感受到它的插图还有音效的质感。好，先介绍到这。